喂，老弟，这么多年被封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苦了你了。你放心，等靠岸了，我一定上去先砸了那小破庙，给你和蛇兄弟报仇。 变回石头疙瘩，你呀，空场的许大年纪，耿耿夜夜的成何体统？哎呀，知道知道，还有别哭了，老师在这候着，我去看看您的兄弟怎样了。老头，这些个神仙不好的天神，来小心点管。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。 你这小儿，搅我雅兴！你小心点！老头，我们不好相遇。 这小仙被贬下界，法力失了大半，别无所求，就想好好活着。道祖慈悲，好汉俯首无量，救命之恩无以为报。这个便送与好汉吧。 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，他的脾气我再熟悉不过。这老龙神力仍在，就是馋我的丹了，拿去给他便是。哎呦喂！ 如此可教，如此可教！得此丹药，便有了开启那宝地的法力。这画中圣境，乃是我等合力打造的世外桃源。猴子既归位，六丁六甲也当重聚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